我是许俊荣，是盛港西单选区的工人党候选人。谢谢。我的很多同志都谈到了很多热点话题，我现在要谈到的话题并不是热点话题，但也对我们的未来有着很大的关系。我要和大家谈的是，我们新加坡在教育小孩子方面所做出的问题。我先问大家五个问题。第一，家里小孩子刚考完试的请举手。没有几个。家里这里都没有，家里没有小孩子吗？好，这可能孙子呢，家里孙子刚考完试的请举手。没有。好，家里孩子还在考试的请举手。那我把这学校考试的时间表弄错了，对不起。那有信心孩子考得好的请举手。没有几个。担心孩子考得不好的请举手。多了好多好多倍了，对不对？孩子害怕考试，觉得压力太大的请举手。好，虽然可能是我今天这观众群我讲错了，不过我相信教育在新加坡这一块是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小孩子的压力很大。最近有一则雅虎新闻就报道说，一名小六生在班上突然崩溃，差点就跳楼的一则新闻。在这几年来，在各大媒体都常常听到小学生为了小六会考自杀的问题。年纪小小就要面对人生中第一个足以奠定以后求学道路甚至是未来前途的重要考试 PSLE。 这是一个非常严重的问题。我们的心理卫生学院呢 IMH 以前的板桥为了这个问题甚至还设立了一个 PSLE 的 hotline， 那个热线就供家长和学生们如果是为了 PSLE 有问题的话可以打电话去里面求助。这就再再显示了我们新加坡孩子们面对考试的压力可想而知。那工人党就认为小孩子12岁就去参加生平第一个最重要的考试实在太早了。一些发育比较慢的孩子难道就因为一次考试考得不好前途就这么被刷了下去了吗？这对他们公平吗？工人党认为应该探讨将小学和中学的课程融合起来，让孩子们的第一个会考在他们16岁时心智比较成熟学习能力比较稳定的时候才参加考试。说的是书包太重，现在很多小孩子上学都背着沉重的书包。那除了会考的问题，新加坡补习文化也是一个很大的问题。问大家，新加坡有很多世界第一，对不对？世界第一的港口，第一的机场，还有大家都知道的世界第一高的部长薪金。但是很可惜的，这么多年来就还是没有一个第一世界的国会。不过我们可能还有另外一个世界第一，那就是最多孩子被送去补习中心上课的国家。很多很加速的父母亲都怕孩子赶不上其他的小朋友，就拼命的把孩子送去这个补习班啊，那个 enrichment class 啊，把小孩子拜六礼拜的时间表都排得满满的。对，不变是我们的教育制度所造成的。现在很多人连
两岁、三岁的小孩子就上补习了。在2008年的《海峡时报》就有一份特别报道，题目就是 Tuition Nation， 简单翻译成中文是全民补习。新加坡全部的小孩子都需要补习了吗？11个受访的学生就有97名上补习班，其中一名家长甚至说，如果没有补习，那就跟不上班上的同学，因为他们全部都有补习，就像刚才那位先生说的，不变。你们说，这样下去，身为家长，在应付昂贵的生活费之下，还要应付昂贵的补习费，压力大不大？学生有压力，家长有压力，老师更有压力。新加坡教育部常常请人去当老师，可是学校里的老师与学生比例还是太大了。很多小学，尤其是名牌小学，一个老师要教30个学生，有些时候更是40个学生。请大家允许我继续下去。好，对不起，那教师的人数不够已经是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很多时候老师们准备功课的时间也不够，还要修改那么多作业。我还听说有人看到老师在地铁上拿着一整叠的作业在那边拼命的改，就是怕改不完。加上种种的行政，一天下来教师们整个人又忙又累。网上就有一个 stress teacher 的网站，所以不只是学生的压力大，家长的压力大，老师的压力也大。在这样的大环境下，学校、学生、家长和老师都很辛苦，对不对？所以我们工人党认为，教师和学生的比例应该降低，让我们的降低到1:20，让我们老师能花更多的时间在学生上，也能照顾到学习进度比较慢的学生，了解他们学习的难处，而且对症下药，让学生有更多的机会能够学习正确的知识。那为什么我们的教育体制有这么多种种不健康的现象呢？归根究底，是人民行动党那么多年以来所实施的精英教育政策所导致的必然结果。因为提倡精英教育，本来应该是天真无邪没有烦恼的小朋友，从3-4岁时开始就接受学前教育，就好像上战场打战，为了孩子的前途，爸爸妈妈要小朋友进最好的学前教育中心，去名牌小学、中学、初级学院、大学。刚才提到的种种问题已经存在了很久，而且有越来越严重的趋势，要纠正过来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但像刚才我开始时说的，下一代就是我们的未来，教育好下一代就是为了我们的未来。为了我们的未来，我们需要有更多众当选的工人党议员在国会里面，所以我希望大家支持工人党，投工人党一票，迈向第一世界国会。